大夏歌神2024巨人赛汤锦，世界顶级歌手盖亚拳龙征战大夏，我大夏乐坛一败涂地，迄今为友80通灵的歌手理想发生应战。盖亚实在太强了，他是世界顶级王者，我们大夏的歌手简直弱爆了。拳龙，你是我的谁？钱都行，你们大夏的歌手赶紧认输吧，别上台丢人了。跪舔一个洋鬼子，大夏的歌坛真是一点骨气都没有，自己的老祖宗是谁都忘了吧？呸！你们大夏勒索，所有过错，价格上台，输了都要钱的羊，要一下勒索，全是勒索。你想？明天就是决赛了，我要拔掉大夏的龙气。拳龙，他妈的，这瓜鸟狗买这么多汤，都不累死这个兔子。我爸，我跳的怎么样啊？我爸。人家想跟你一起参加歌神决赛当国际明星。西吧，国际明星伺候好我当然没问题的啦。哎呀。好吧，要做好安全措施，我还没当上明星呢。外卖。外卖。我让他给咱们送的套套。爸，我要你抱着我一起去，人家不想跟你分开。妈的，狗棒子赚大夏的钱，还有些女的，真是贱，送上门给这些棒子玩。不过这女的声音听着怎么这么熟悉呢？先生，啊，不好意思，啊，不好意思，玲玲，你。夏爷，哎，宝贝儿，他谁呀、啊？我爸，他是我的追求者，垃圾舔狗而已。我怎么可能看上这样的废物？废物，舔狗，玲玲，你说你喜欢音乐，你想当明星发专辑参赛，我就每天工作18个小时，一点都不敢停歇的赚钱，换来的，换来就是你这样的背叛吗？为了当明星，你就可以这么下贱，恬不知耻吗？背叛？我一直拿你当备胎而已，为的就是让你拼了命的给我挣钱当牛做马。我给拳龙欧巴玩，他能让我当明星，你能干什么？大西巴，背叛？啊？我告诉你，漂亮的女人只有强者才会拥有，你这样的垃圾根本就不配。啊、谢谢你给我们送的套，还有啊，你女朋友啊，还能问出事出事。夏言，赶紧滚，别在这坏我们的好事。哦，对了，回去把你的脏东西收拾一下，我要和你分手。三年了，我就再给你一次机会，你现在跟我回家，我可以当这件事没有发生。跟你走，夏言，你是不是非要看着全龙欧巴把我压在床上叫出声来，你才死心呀？夏言，你要是实在不舍得呢，我可以允许你站在门口等一会儿啊。畜生，你怎么弄死你？我会试着放下往事，管它过去有多美。陈龙先生，您受惊了。说什么呢？是林玲小姐受惊。我走，继续生活。也会试着不去想起你如何用爱将我包围？
这小子真是个废物，他老婆不言文，他还上门送套套，真的丢人。就是我脑袋里怎么会出现这么多月夜之事啊？还有金曲啊？地球歌坛天王的记忆，我现在脑袋里有一整个世界的金曲。我现在要是参加歌王赛的话，岂不是可以吊打这些国外狗了？命够大的呀，没死就滚远点，别耽误我成为国际巨星路上绊脚石。宁宁，你不会真的以为你脱光了衣服跪舔棒子就真能站在大夏娱乐圈的顶峰吧？大夏歌坛已经没有一个能打的了，歌神赛，我们世国联盟将会彻底粉碎大夏歌坛，而我会成为大夏内娱的神，我让他站在什么位置，他就可以站在什么位置。听见了吗？三天后就是我巅峰的开始，大夏的身份已经配不上我，对于我来说，他就是一个耻辱的标签。所以，我改名字了，以后请叫我黑泽凌凌。黑泽凌凌，你连老祖宗的姓都不要了？好，夏言会站在歌神赛的舞台上，将你们这些崇洋媚外的狗狠狠地踹下去。奇葩，就你搞笑了吗？你一个送外卖的也敢弹唱歌？行，你亲眼看着你的女人被我玩弄，那我也让你亲眼看着大夏歌坛是如何被我们撕碎的。大夏歌坛我来守，你撕不碎。有你守，这次节目全程直播无休音。土鳖，这两个词儿你懂吗？欧巴站上舞台，一曲就能封神，大夏无人敢应战。歌神赛，大夏龙旗将彻底被我们十国联盟砍翻，大夏内娱将彻底黑暗。到时候你得要来哦。无人敢战，迎接黑暗。哼。我现在脑袋里有一整个世界的进去，该跪地该颤抖的是你们这些养狗。这一次大夏歌坛的国门我来守，一人与狗，国门即兴。各位观众朋友们，歌神2024决赛揭幕战即将开始，首先有请击管歌手 Superstar 真呀卷龙。哪些歌词都是支配被我踩脚底下的垃圾。垃圾？哎呀，比赛还没开始，这盖亚在气势上就已经赢了呀。再看看大夏的歌手，没人敢翻。耻辱，这就是我大夏歌坛的耻辱。大夏歌坛居然这么冷，甘心被洋人骑在头顶，看来是时候人带领他们停止摇滚。首先有请今天第一位击管歌手超级巨星爆山卷龙。我扮 Gangnam Style Gangnam Style，낮에는따사로운인간적인여자커피한잔에여유를아는품격있는여자밤이오면심장이뜨거워지는여자그런반전있는여자 hey! 아름다워사랑스러워그래 no hey! 그래바로 no hey! 지금부터갈때까지가볼까 오빤강남스타강남스타오빤강남스타
Hey, from Gangnam Style. Sexy lady. What? Oppan Gangnam Style.群臣都下了，在你改写大夏乐坛之前，我想请求你一件事情，请你接受我的膝盖。这一刻，你就是我心里的神。神，东涛，你是公众人物，是主持人，青年偶像，你在干什么？你难道看不见他在干什么吗？他在膜拜他心中的神呐、啊！几千年都是棒子给我大夏，我大夏人何时跪过棒子？还有没有一点大夏人的尊严？全神可是偶像鼻子，在偶像面前尊严算什么？能给全神跪下，我光宗耀祖。哎，再说你们整个大夏乐坛不都要跪在全神脚下？哼，难道你们有谁敢挑战全神威严的吗？你还是你。我今天送给你们大夏乐坛一个礼物。什么东西啊？我砸下一个什么东西啊？我今天要掀翻你们整个大夏乐坛，谁敢来战？这个棒子竟敢叫嚣我整个大夏内娱。真以为大夏歌坛没人了吧？老头儿，我今天就是要踩断大夏歌坛的脊梁，有谁敢上啊？说吧，李远万，妈的，大夏没人吗？被他妈洋鬼子这么欺负？大夏病夫无能。你们的龙旗只配被我踩在脚下，还有谁敢？一战！没有脊梁的人，他们不敢挑战。我夏言敢，我林翔敢。一个快死的老头，一个送外卖的废物，有什么资格挑战歌坛的神？这林翔我听过，夏言是谁呀、啊？我怎么在歌坛都没有听说过呢？夏言，虽然我没有听说过你的名字，但凭你今天这份勇气，无论结果如何，我都全力支持你。支持？这个舞台需要的是强如盖亚欧巴一样的神，一个连饭都吃不饱的夏等人也敢挑战，去吃屎吧！夏。我会挺起大夏的脊梁，你也会清楚，如你，如他，如他，才是吃屎夏。年轻人，好样的！大夏人就该有不屈的骨气。不过，我们老一代的娱乐人没有死绝，等我不行了，再轮到你出场。韩龙，我林翔来挑战你，走我大夏国门。大夏这群无脑废，居然一个老兔子上头头上，大夏年轻人都死绝了吗？一个老不死的，气都快接不上了，还唱得动吗？要不要给你叫辆救护车呀？唱得动要唱，唱不动也要唱，这是我大夏人的铮铮铁骨。我林翔对战全龙，参赛曲目男儿当自强。好，你要挑战我便让你挑战。男儿当自强，你们大夏的男人都是病夫，强不起来。大夏老头子真是没人了吗？看着一个快死的老头，倒是真是晚了。傲气傲笑万重浪，烟圈热声红日
我当心听打官司惊光，空看八千丈，暗光万里长。林老，唱功是不错，可是年纪太大了，根本不是外国选手的对手。做个好汉子，每天要自强。大夏的病夫果然是病夫，连上台唱歌的都是个病老头子，这还比什么呀？咱们赢定了吧？我就说嘛，早点认输得了，现在上去这不是丢大夏人的脸吗？就是啊，什么玩意儿，唱成这样不是你大夏丢人吗？滚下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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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给大夏丢人了。你这个老头啊不行啊，你们大夏内于最后一道防线也崩了，撤下你们大夏的龙旗，你们就是病夫，只有我和盖亚才是你们大夏内于的。不，我还能上。我你什么，你这输了，大夏的名声已经半亏了。魏雨璇，大夏的先上龙旗，我就是你们大夏的乐团的皇。你是大夏的王八。林老，能休息上。洋鬼子们，你们听好了，我踢馆的这首歌就叫做万里长城永不倒。我踢馆的这首歌就叫万里长城永不倒。万里长城永不倒，资格躺就没有吗？盖亚他长在长。盖亚，万里长城就入大夏的脊椎，是大夏的骄傲，大夏人的魂。推倒长城不做。咱们大夏有这首歌吗？我怎么没有听说过？是你瞎编乱造的吧？这当然没听过，因为这首大夏还没有受原创。夏言，你真是笑死我黑泽淋漓了，撒谎都不脸红吗？一个送外卖的除了点头就会哈腰，你有本事写歌吗？你们大夏是真的没有人了吗？竟然让一个送外卖的来挑战我，你们不觉得丢人吗？居然是一个送外卖的，大夏真的没有人了吗？靠着一个送外卖的，请出门。洋鬼子们，闭嘴，把你们的耳朵竖起来，给我听仔细了，看看爷爷我一个送外卖怎么把你们唱跪地求饶的。放，你太抢客了吧，你抢得不好我也扒了你对象。洋鬼子们，给爷爷听好了，拿鼓了。分水百里，各人渐已醒。睁开眼吧，小心看吧，那个与尘老似影。人为为熟与隐扬，人家吊气一声，开口叫吧，高声叫吧，这里是全国界定，历来强盗要侵入，最终必送命。浑水百年，万里长城永不倒。你强盗要侵入，最终必送命。这歌是我大夏的灵魂，大夏的骨气。问我，万里长城永不倒，千里黄河水滔滔。江山秀丽，叠彩凤翎，问我国家哪样英名。Oh my god， 我好喜欢他杀你。路挥手上吧，要致力国家重命，喜扬国土再遭侵淡，国国负起使命。问我国家哪像染病，问我国家哪像染病？没错，华夏皆是病夫。
欧巴，你听见了吗？夏言他骂你们是强盗，他在挑衅你们。洗白啊！万里长城永不倒，千里黄河水滔滔。江山秀丽叠彩凤翎，问我国家哪像烟壁？冲开血路，挥手上华，要致力国家重令。起扬国土再遭清淡，国国护起士兵。睁开眼吧，小心看吧，那个愚臣老子英。人为为俗与忍让，人家要气日死。开口叫吧，高声叫吧，这里是全国弊兵。历来强盗要侵入，最终必丧命。没错，就是因为我们畏缩忍让，才让这帮洋鬼子们这么猖狂。千里黄河水滔滔，江山秀丽叠彩凤翎，问我国家哪像烟壁？冲开血路，挥手上华，要致力国家重庆。起扬国土再遭践踏，这谁是以战而胜？这怎么可能？他只是一个送外卖的呀！雄狮一醒，大夏中心，唱得好，这首歌唱出我大夏的傲骨。这首歌我给你满分。大夏屹立八千年，靠的就是这种传承不绝的傲骨。可叹后继有人，我大夏龙旗守得住。评委老师，请拍着你们的良心说话，我这首歌能不能胜那个洋鬼子？评委老师，请拍上你们的良心说话，我这首歌能不能胜那个洋鬼子？你这唱的什么玩意儿？这什么方言啊？我都听不懂。就你这还跟全神比，那个差太远了。你这个歌唱的不错，词儿也不错，但是这个方言啊，终究难登大雅之堂。这首歌里面已经打下了真心了吧？你们还有更强的吗？这不是一个人的问题，而是你们整个大夏的问题。因为你们大夏人本身就是夏。乾隆，收回你刚才的话，向全体大夏人民道歉。我怎么了？为什么要我道歉？你们大夏人本身就是夏的，连你们的主持都跪下膜拜我，难道你们不是下等人吗？没错，我们就是没有人家高贵，我因身为下等人而耻辱，所以我现在叫黑泽凌凌。没错，我们确实不如他。盖亚，全龙的血统高贵，放你祖宗的屁！大夏上下五千年，其中四千八百年你们这些洋鬼子都跪在我们大夏人面前守，怎么你们祖宗没把你们下等人的金衣穿给你们？西吧，胡说八道，胡说八道。 Fuck you， 你们下等人放火死，你们连一首会自制的长头裤都没有，是谁往前上的人欺负你着？ Fuck you， 骂我们放火死，骂我们没有一首唱自己的歌。好，今天就唱一首我们自己的歌，让你们这些洋鬼子心服口服。不，我是场内的，而是场外的。如果你认可自己是华夏儿女，请起立，将你们的拳头
去过多远。那我是赵薇，我是赵薇的儿子。如果你认他们是华道儿女士，你得弟弟，将来他的财富给过头爹。不管是场内还是场外，如果你认可自己是华夏儿女，请起立，将你们的拳头举过头顶。起立，傻子才起立，谁愿意承认自己是下等人？去他妈杨贵妃，去他妈狗汉奸，老子就是大夏儿女，大家把手举过头顶。哎，老子生是大夏的人，死是大夏的鬼。子孝无悔入大夏，来世还做大夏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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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这次不可能。Oh my god， 大夏怎么可能这么齐心协力？那是你根本不了解东西。现在，就告诉你们这些洋鬼子，什么叫大夏人。大夏的兄弟姐妹，告诉他你们是什么人，告诉他们你们是什么人，告诉他们你们是什么人。好，下面这首歌就是唱给我们十四亿大夏儿女的歌，叫大夏人。你们大夏人居然团结了一心，可惜谁不是谁。今天你们大夏他必须死。大夏人当歌曲名字，这你要唱不好，那大夏可就要在全世界丢人了。洋鬼子，是丢人还是打你们的狗脸，竖起你们的狗耳朵听好呢？五千年的风和雨呀，闯了多少梦，黄色的脸，黑色的眼，不变是笑容。八千里山川河岳，像是一首歌。不论你来自何方，将去向何处，一样的泪，一样的痛。大夏本身就是一首传承千年、生生不息的赞歌，我们留在心中。一样的血，一样的种。完全不是完全，一定是完全。一样的血，一样的种，没错，我们都是大夏人。手向前走，让世界知道我们都是中国人。没错，我们都是大夏人。这个气势宏伟的歌，他是什么时候写的？是怎么做到的？怎么一点也不知道？五千年的风和雨呀，闯了多少梦。大夏，闭上！闭上！五千年的风和雨呀，闯了多少梦？黄色的脸，黑色的眼，不变是笑容。八千里山川河岳，像是一首歌。无论你来自何方，将去向何处，一样的泪，一样的痛，曾经的苦难，我们留在心中。一样的血，一样的种，未来还有我们一起开拓。完了完了，历史告诉我们，大夏已经团结，我们完了，我们绝不允许，绝对不允许。你还信吧，树都全被他给抢完了，气死我了。啊，亲家，一样的泪，一样的痛，曾经的苦难，我们留在心中。一样的血，一样的种，未来还有梦，我们一起开拓。大夏未来的梦
有你有我，有千千万万大夏人一起开拓。天，你彻底惹怒我，惹怒我爸，惹怒盖爷，我会让你下人就等着出来。大夏人，大夏人，大夏人的评委只会让你们来自何方，去向何处、啊？知道我们都是中国人。这就是我们大夏人的歌，大夏必胜，乐坛。崛起！都给我闭嘴，坐下！崛起！你们大夏人凭什么崛起？啊！再怎么说，你们大夏人也都是绿。啊！绿夫，这个称号还是留给你们自己吧。千言，我试过练命对你发出的高音条，你敢吗？你要和我玩高音？我获得的记忆告诉我，他在地球是顶尖的高音厅。高音，我玩死这帮洋鬼子。错，高音。夏言，歌手比拼的是全面素质，你只不过赢了一首歌而已。再比别的，你还敢吗？哎，说的没错。要想成为这个舞台上的天王巨星，这只赢一首，这是远远不够。他还要比拼，比拼高音，高音，对，比拼高音，高音才是测试一位选手真正实力的硬性条件。高音考验的是爆发力，需要天赋和后天的苦练，才能达到一嗓撕破空气的高度。没错。如果功底不牢强行开嗓的话，不仅会破音，而且也会破坏歌手的嗓子，毁掉职业生涯。和我比高音找死吗？虽然我不知道你这两首歌是怎么写出来的，但是我知道你吃了三年的剩饭剩菜，你的嗓子已经毁了，你根本不可能唱得了高音。而恰恰这是我的强项。你狗叫什么？你削歌的钱还不是靠我吃剩菜剩饭省出来的。闭嘴！跟你曾经在一起过，是我这一辈子的耻辱。要是没有你，要是我能早点认识欧巴，早就红遍大江南北。夏言，你就是个引路子，会高音。林玲有我的指导，深入指导，他的高音已经可以横扫整个大夏乐坛了。我就让你看着。他用高音把你踩在脚下，刚好，夏言，你就做我的垫脚石吧。垫脚石，好，看看我这块垫脚石能不能把崇洋媚外的剑撞头破血。你给我闭嘴！我崇洋媚外，我崇洋媚外可以当明星，我还可以光芒万丈。你算个什么东西，也敢在这嘲笑我？万丈光芒，就可以出轨背叛？出卖自己给洋鬼子跪舔吗？我跪舔全神可以当明星，你呢只不过是一个臭送外卖的，难道让我跪舔你吗？全神睡我心甘情愿。真是无耻者无敌啊！啊，给我看看你的狗洋爹交给你了什么样的，我今天在这里就算唱到炸飞裂嗓，要给你拼到底，大夏歌坛的国门我也守到底。我棒国歌坛一手握天一手握地，我交出的林玲开嗓有如十方闪电，你手你拿什么手啊？上台有你的高音词最大，从此我这个是高音配置愣的名词。夏言，我说过我要站在世界的歌坛上，我将在云上在林间，而你永远是一颗不起眼的尘埃。来唱，让我看看你是怎么爬上云霄，怎么飞上云端，又怎么摔下来。硬上来。我要挑战的这首高音叫左手指月。左手指月指的是如你一般的残月、弯月、
乌云蔽雨。左手握大地，右手握着天，掌纹裂出了释放的闪电。把时光音调聚起来，林林，看来你超出卖身体，出卖自己，在棒子那换取，也有货真价实的意思。左手捻着花，右手握着剑。高音，高音又出来了。夏言，等着你割下的割层过门，被狗爷反悔了。左手捻着花，右手握着剑，眉间落下了一万年的雪。手画成雨，右手成阴天。我是在雨上，我是在阴间，愿随你有一粒微尘的模样，在所有城市浮现。我左手拿起你，右手放下你，合掌是非全部奔向回旋间。一种心，一种我的天哪，这么高音把肺子都炸开了。这是想不到大夏歌坛还有歌手能把音飙到这样的高度，遇到对手了。夏言，看到没，水杯都炸裂，你们大夏的废物们谁能唱得上去？棒子，听着，这首高音确实可以横扫以前的大夏。那你的意思，今天遇到的对手是我。手画成雨，右手成阴天。我是在雨上，我是在阴间，愿随你有一粒微尘的模样，在所有城市浮现。我左手拿起你，右手放下你，合掌是非全部奔向回旋间。这音量太高了，听得我耳朵都麻了。哎呀，天高一尺。听到了吗？人耳有聋，这样的高音你们听到了吗？就这也算高音？你们洋鬼子教出来的东西就这么点水平？夏言，整个大夏歌坛也找不出第二个比我更高音的人，你凭什么蔑视我？找不出第二个，谁给你的自信能让你当着我的面说出这么狂的话？夏言，你看不到吗？啊，这林林的音把水杯都给震碎了。夏言，这种高音放在世界歌坛那也是独一无二，你真的有能力来挑战吗？震碎酒杯算什么？我敢说我的高音可以震碎酒瓶。夏言，震碎这酒瓶至少需要140分贝的音量，这音量已经超越人类嗓音的极限了。没错，一个炮弹爆炸产生的音量是140分贝，你要挑战140分贝，这太难了。你放屁，140分贝你挑战的是不是人类的限制？你这个事情根本不能这么完事。
把你放在抽屉收回去。在我大夏的字典就没有不可能这三个字。那你就唱，等你撕裂了嗓子你就会知道沈殿根本就帮不了你。不是，是希望他向心不发意却出现在黑夜，将点燃所有即将逝去的心。我的这首歌就叫心。歌坛肯定没有这首歌。夏言，这首歌也是你现场原创的吗？没错，对付这些洋鬼子用不着做什么提前，只要在现场随随便便原创几首就可以。江龙、盖亚、黎明，你们不是要听高音吗？听好了，现在就是大夏乐坛的最强高音。小众外语作词开场，这种创新在大夏歌坛是一个先河呀。夏言，你唱的是人话吗？这也能叫歌？哎哎，你能听懂歌词吗？高音，这就是你们大夏的高音吗？我方的屁比较高音。唱这么软绵绵的歌，还说是唱高音？闭嘴！我感觉这首歌的高潮马上就要到了。Lydia Blaska， 我把心全倾注。Hey， Sabina Sabuna， Oh my God！夏言，从来没有跟我说过你会唱歌，你还有多少事瞒着我？你这个骗子、小人、伪君子！带着余温抬头望天，繁星点点，就像我曾最初的梦，忽隐忽现，想放弃时却又往前，他在身边。高音就这哎，别说站起来了，我肾结石都治不掉吧。夏言 Loss 垃圾，你的高音也是 Loss 垃圾。他能放弃我向前，心总是我不发一言，却再不得半夜休息，就点燃了梦想火焰，在星星音响也短路了，这大功率的音响竟然也听不出他的高音。把快速一场成就一三百来三五的风，这是我这一辈子听到的最高高音了。你把快速一场成就一三百来三五，啊！我的耳朵快被震聋了！别唱了，别唱了，脑子快炸了！能否是一往相欠，心总是我无法一言，却在孤单寒夜出现。别人的梦想火焰在心间，我受不了了，受不了了、啊、
震耳欲聋，撕心裂肺。夏言，你这首歌的高音简直就是神作。幸亏我染老了，耳朵也有点背了，不然我就被这首高音震得耳聋了不可呀。这到底跟是个这么妖孽，这个分贝的音量已经突破人类的极限了。不怕不怕。哎，盖亚，盖亚，盖亚不会是被震死了吧？夏言，盖亚可是世界歌坛的神，他要是震死了，他在全世界几千万的粉丝都不会放过你的。他死不了，我大夏刚好有一种秘法，专治这种昏厥。秘法？什么秘法？我怎么不知道？你小学文凭，连你也知道的话，还叫什么秘法？醒来吧，醒来吧，忘了，忘了！夏言，你敢打歌坛的神啊？你知道他的热量有多金贵吗？啊！瞎了你的狗眼，你看不到我是在给他治疗吗？我醒了，盖亚醒了，乐色，我们才是乐色，我们乐色。不是你说什么呢？你别说话，盖亚疯了，盖亚疯了，完了，盖亚被震得精神失常疯了，来人，快把他送到精神病院啊！自作孽不可活，他为我准备的救护车现在他自己用上。盖亚走，我们继续。梁龙林林，你们说我这首歌是不是今日赛场最强？你的高音很强，那又怎么样呢？如果我记得没错的话，咱们大赛的规则里压根就没有高音这一项。哎呀，前神说的对呀，这大赛规则里他根本就没有高音评分，你唱的再高有个屁用。你们胡说，大赛的规则里没有说高音评分，但也没说不允许唱高音。按照大赛的规则，我给你打满分。按照比赛规则，我有权利给出零分。高松讨厌，你们就这么愿意跪舔洋鬼子吗？真是丢了我大夏人的脸。王天后，不用跟他们生气，不值得。既然没有高音评分这一项，那就比别的，比到他们心服口服。说吧，你们还想比什么？这一轮我跟你比，这一轮我跟你比。这女的谁啊？长得还挺好看的，我以前怎么没见过？看这打扮应该是外国人，难道是全龙请来的外援？哦，我知道了，我知道了，是我的女神，半国摇滚天后，比你这个汪天后还要高的天后。好啊，有了摇滚天后和全神的强强联手，看他夏言还拿什么来翻盘。摇滚天后，红扇子，翘小指，好，原来是他，一把扇子一手指半，
新选放肆整个娱乐圈的女神，她也。你以为你凭借一首高音就能带领整个大夏乐坛逆风翻盘吗？乾隆，我还没有发令。没错，我刚才啊就是随便唱一首。刚才那首歌是我唱的最差的一首歌。我们棒国呀，其实最擅长的那是摇滚。夏言，你想赢就得靠实力。站在你对面的从来都不只是我一个，而是我们三个。李宁 ，Boss， 你们听好了，站在你们面前也从来不是我一个人，而是整个大夏。是吗？那我今天就用一首摇滚挑战你们整个大夏乐坛，你们敢接吗？摇滚？摇滚？大夏十年来几乎没有出现过摇滚金曲啊，这摇滚歌手几乎都全部沉寂了，这一轮怕是难以取胜吧。看到了吗？你们大夏乐坛无人敢接，全部都是一帮饭桶，你们大夏的男人全部都是一帮废，只会呢舔我的脚趾头。只要我没钱的时候就来大夏开演唱会，你们大夏的男人呢就会跪下给我送钱，我今天就给你们大夏内娱上一课，学费呢就是降下你的大夏龙旗。这龙旗你降下，我听过你的摇滚，拿不出手的三流货色，你要挑战什么？接了。什么？小伙子，你接了？这摇滚可不比寻常歌曲啊。夏言，你知道什么是摇滚吗？你懂摇滚的和弦与古典？摇滚讲究的是天赋、嗓音，不是你那些口水歌，是个人啊，那都能唱出来那么简单。接吧，你就接吧。他根本不懂什么叫摇滚，一会儿在台上也不怕闪了舌头，我们大夏歌坛最后这点脸面也要被你丢光喽。谁说我不懂？我玩摇滚的时候你们连五线都认识，我才是大夏乐坛真正的摇滚教父。大夏摇滚已死，已经十年没有摇滚金曲了，还教父？教父吧你，从来没人敢在我和全楼面前自称摇滚教父。我本来想降下你们大夏的龙旗，可我现在该变成你我摇滚 PK， 你输了，我要你还有那个老头，你们两个跪在这个台上，向媒体，向全大夏，向全世界承认你们大夏乐坛全是废物，你敢吗？敢，可你们输了，我要你跪在大夏人面前磕头谢罪，发誓此生再也不会踏入我大夏一步。小伙子，你不能答应啊，我这张老脸输了就输了，可你是大夏内娱的希望，因为一次输赢就赌上一辈子，真要赌我跟他赌。放肆在这耀武扬威，大夏岂能不战？林老放心，大夏有我，输不了这赌行。夏言，你是歌坛的新人，他是歌坛的老将，不应该这么鲁莽，应该忍一忍。大夏的国威就没有忍字一说，若是连个棒子都调教，我还谈什么振兴大夏歌坛？哎，夏言，你这说大话的本质还真是有一套啊！我估计一会儿你在这个台上的表现就剩下四个字：丢人现眼。夏言，放弃吧。你看看这里除了你还有谁敢挑战，你注定是孤军奋战死路。哼，这是我还有为大夏而战的勇气。黑泽 Boss， 今天就是你们在大夏的最后一天。西巴还想赢？李真，拿出你的全部实力，彻底斩断大夏龙旗，彻底把大夏内娱踩碎。
这就是放票的要求，舞蹈毫无美感，毫无演技，垃圾中的垃圾。你唱带跳丝毫没有颤音，不愧是棒子国摇滚的顶流，一开口就是顶峰啊。夏言，你自己说顶级天后的这首摇滚怎么样？你现在还觉得自己有希望赢吗？裴泽，竖起你耳朵听好，我上去啊，连给我提鞋的资格。かすむな辻守る女系やへん Even for the door of Britannica。 太好听了，这鞋子听得我真想跳起来了。不敢说上来等你刚的人不敢说 Keep on 跟着门世界一直数我说宇宙所以你的没有家园。사랑했으니책임져，这首歌太好听了，若是这首歌拿不到今日的冠军，那就是歌坛的损失，乐圈的败笔呀。三十年字不堪入目。夏言，看到了吗？这就是天后，这就是实力，一开口就引爆全场。一般，你才是最一般的那个。人品一般，长相一般，能力一般，什么都一般。始まりげもやもめふにや。いざまもほんとにまふにや。そんまいとみがなるのがぼりょそ。そんまいとみがなるぼりょそ。きっぽんかんちょめしけいじんすおそ。ぬぞそひみなめよじゃや。都看牛家的哈基玛，下一次你再跟着，来吧，再吧，再加上再献吧，哇哇哇哇，一把一把的吧，冒菜的冒菜的到那，来点冒菜的冒菜的爆料，人家再说的半生。韩国顶流果然不是盖的，唱功很强啊，小伙子。你有把握赢的？什么？只有一场把握？不，是一定赢。来吧，再吧，再加上个再献吧，哇哇哇哇，一把一把的吧，冒菜的冒菜的到那，来点冒菜的冒菜的爆料，人家在说你卖肉，那一路大戏万众万众。哦，这才是我棒国歌曲，一鸣惊人，一曲封神。整个大夏内娱十年做不出一首摇滚金曲。夏言，我就想知道，我为什么内卷？大夏人缺的从来都不是勇敢和天赋。既然大夏还没有摇滚金曲，那我就现场创作属于大夏摇滚金曲。现场创作摇滚乐曲，在大夏的歌坛上还没有人能做到。夏言，你确定你可以吗？以前没人能做的，那我就做大夏歌坛现场原创摇滚金曲的第一人。大话狂妄，曾经好多人在这个舞台上说要搞什么原创，搞来搞去的结果呢，一笑大方。现场原创绝不可能。夏言，你别吹牛逼了。各位，摇滚天后的这首歌我给满分。比赛啊
可以提前结束了，因为冠军就是他了。什么？提前结束？他是冠军？比赛没结束呢，谁给你的权利指定他就是冠军？四个评委，两个都给出了满分，足以证明他就是冠军。夏言，怎么你输不起吗？到底是谁输不起？你们凭什么认为夏言不会比他唱得好，分数不会比他高呢？就凭大夏十年出不了一首摇滚乐曲。夏言，放弃吧，没有人愿意听你的垃圾歌曲。我唱还是不唱，你们说一下。只要今天线上还有一个人支持我唱，就要唱。大夏从不低头，我支持你，唱。我也支持你，唱。摇滚觉得大夏流才是最甜的，我的摇滚歌曲就叫相信自己。OK， 唱，我让你唱，我看你到底是相信自己，还是相信自己会输的一败涂地。有多少次挥汗如雨，伤痛曾填满记忆，只因为始终相信，去拼搏才能胜利。这节奏听得我头皮发麻呀！大夏乐团十年了，终于听到我如此动感十足的摇滚啦！总是在鼓舞自己，要成功就得努力，热血在赛场沸腾，巨人在东方升起。摇滚摇滚，他连摇滚都能创作出来，却装出一副无能的外表，欺骗了我三年。不少次挥汗如雨，伤痛曾填满记忆，只因为始终相信，去拼搏才能胜利。总是在鼓舞自己，要成功就得努力，热血在赛场沸腾，巨人在东方升起。相信自己，我他居然还会摇滚。相信自己，你将赢得胜利，创造奇迹。相信自己，无限在你手中，这是你的天地。摇滚不死，摇滚不死，我已经十年没有听过这么带劲的摇滚了。我算是看出来了，他是蛰伏在我大夏的蓄势待发的摇滚巨人呐、啊！夏言，我相信你，今天一定会创造一个大夏之风的奇迹。相信曾经，你将超越极限，超越自己。相信自己，当这一切过去，你们就是第一。相信自己，你将超越极限，什么我啊，都被撸了，咋这样子？你将超越极限，超越自己。相信自己，当这一切过去，你们就是第一。夏小六，
方圆整个世界根本找不出第二首可以与此媲美的摇滚。夏言，你从来都只配站在我身后，现在你想争第一，但这笔记不去相信自己，你将超越极限，超越自己，相信自己，但这一起不去你们才是第一，相信自己。夏言，凭你这首相信自己，你配得上大夏摇滚教父的称号。嘿，胖子，我这首摇滚怎么样？还认为你们泡菜摇滚是最强的吗？你这是在自我安慰吗？或许只有你自己这么认为，还有这帮没有品味的观众。到底是观众没有品味，还是你们没有良心？如果没有观众，你们连普通人都算不上。我粉了你这么多年，你这么没品味，我就死。东东，导演，请再次摸着你们的良心说，这轮摇滚，大夏、Boss， 谁更胜一筹？两位评委，我希望你们能继续保持对乐坛的尊重，公平地对待台上的每一位选手。以拳王如今在歌坛的地位，他可以让我们明天都下岗。拳王不能输。大夏这个乐坛可以没有他夏言，但不能没有拳龙。夏言，你的这首歌的确能让大夏内娱摇滚登上一个新的高度，但不一定是这场比赛的最强摇滚。曹云，你什么意思？你是说夏言这首摇滚金曲比不上李真那首口水歌吗？哼，王菲，我是站在公平公正的角度做出的评判，你不能因为夏言他是大夏人就要我们特殊照顾吧。说的没错，如果这两首歌非要做个对比的话，我只能说平分秋色各有千秋。夏乐坛就是被你们这帮崇洋媚外的狗腿子给毁掉了。没想你再敢倚老卖老辱骂我，我马上就叫人把你拉出会场。你敢？你还记得你是个评委吗？从一开始就对我特殊关照，你对得起评委这两个字吗？你夏言，比赛就是比赛，你不要带出个人的情绪啊。我们每一次给出的评分你都是有理有据的。有理有据，你们的理在哪儿，据又在哪儿？你们的有理有据就是给放肆跪舔吗？哎，话可不能这么说，那些纯属我个人崇拜，与赛事无关。你如果不服，老头子不服，夏言不服，那就拿出一首更强更有力的遥控歌曲，用实力来证明啊。好，那我就再唱一首，用实力说话，堵住你们的臭嘴。什么？你还要再唱一首？夏言，你可要搞搞清楚啊，放眼华夏歌坛也没有几首摇滚歌曲，你哪来那么多摇滚？我现场再原唱一首不行吗？原唱原唱又是原唱，原唱一首是实力，两首是运气，三首就是欺骗。我不信，我不信。在整个大夏歌坛就跟本没有人可以在短短几分钟之内连续创作出两首摇滚，我说的。以前大夏歌坛确实没有，那现在有了。我一年才能创作出一首歌，你一分钟就能创作出一首歌，我不信。不信，那就竖起你们的狗耳朵，感受来自大夏摇滚的节奏、摇摆和震撼吧。给我你的手和你的表情，让我们融化在这节奏里。大夏
一百，真的做到了。不要再做人的忧伤别难，不要利用那些未曾兑现的承诺，让我们一起摇摆。这歌让我听了浑身带劲儿啊！感觉自己年轻了10多岁一样。啊，这首歌的节奏，我怎么控制不住，想要摇起来啊！ 谁能知道，一起摇摆，忘记所有伤痛来，一起摇摆，明天会发生什么？谁能知道，所以此刻我们紧紧的一起摇摆。 太燃了！如果刚才那首歌是中国摇滚界的奇迹，那这一首就是摇滚界的里程碑啊！忘掉去年夏天糟糕的爱，忘掉没最近。 没有玫瑰，没有啤酒，带给我的只有糟糕的爱。让我们一起摇摆，一起摇摆。啊，媳妇，挑衅我，我让你忘记所有烦恼，只有惆怅，一起摇摆。昨日的欢愉，这里面的惆怅。 不要再期盼，不过期盼最好。不要再等，你永远都不会回到过去。回想那所有的妈妈长夜，你是否领悟默默流入心底的泪水，让我们一起摇摆。才不要回想，一起摇摆，别为你这种自私的小人流泪。忘记所有伤痛来，一起摇摆。 明天会发生什么？谁能知道？所以此刻，我们静静的一起摇摆。好久没有听到这么激动人心的摇滚了，有夏言在，摇滚不会死，大夏歌坛不会亡。 大夏歌坛不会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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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会亡。大夏，你给别团结起来了，夏言，都怪你，我要撕碎了你！不如此刻，我们静静的一起摇摆，一起摇摆。 一起摇摆，一起摇摆，一起摇摆，哦，这才是真正的摇滚呐、啊！让人身体里的每一个细胞都动起来了。如果这首歌还有人说不如豹子的口水歌，我第一个不答应。夏言，帮你这两首摇滚出一张专辑吗？我一定来。 高松，导演，我这首摇滚跟棒子还是各有千秋，平分秋色吗？从歌曲本身来说，你这首歌它确实比李健的稍微强了那么一点点而已。一点点，高松，你是耳朵聋了吗？天壤之别就被你说成一点点。王天后，是每个人的审美观点是不同的。
你不能强迫我们所有人顺从你的审美观点吧？王天后，公道自在人心，夏言他已经证明了自己，证明了我大夏内娱没赢了。我不服，没有人可以在这么短时间创作出两首摇滚金曲。他作弊，我作弊？那你们只说了我做手笔，如果说不出来，收回你们的臭脸。世界上根本就没有这么快的原创，而且从你报名参赛到现在只有三天，你也没有时间练歌，所以你肯定是提前录好带着录音唱的。我这辈子最讨厌作弊的人，夏言，我要取消你的参赛资格。乾隆，你们豹子就这么输不起吗？比不过就耍栽赃陷害这一套。王天后，请注意你的言辞，我想试问你，你能在几分钟之内创作出两首歌曲吗？我们大夏人才辈出，我做不到不代表夏言做不到。没错，你们也都听到了，他每一句歌词每一个音调都是实实在在唱出来，你们凭什么说他作弊啊？你们说我作弊，那你们告诉我，这里的设备都是大赛，我要作弊啊？不是所有的设备都是大赛举办方的，你手里的吉他还有你身上的衣服，那就不是，我就怀疑你从他们身上作弊的啊！我想起来了，夏言，你根本就不会乐器，压根就没学过吉他，你肯定是靠着吉他作弊。好啊，你个夏言，你敢在这种全国直播的大赛上作弊，你真的是一点脸都不要，我要立刻取消你的参赛资格，现在立刻马上取消。陶莹，无凭无据你就不要胡说，如果你非说夏言作弊的话，你就把证据拿出来。你们说我用吉他作弊，吉他就在这儿，你们给我找出作弊的东西，找不出来就给我滚出赛场。洋人之辈，不配做大神。你们找出来，你就死定了。这是什么？吉他上找不着证据，就开始搜身了。夏言，你不要胡搅蛮缠，有谁会把作弊的证据留在身上，等着别人来找啊？所以你肯定把证据早就销毁了。你们处心积虑的证据说了证，不就是看不得我代表大夏歌坛赢了这帮洋狗？赢需要靠实力，你现在顶着作弊的嫌疑，有什么资格跟我争最后的冠军呢？按照大赛的规定，当选手存在作弊争议时，冠军要到争议解除才能判定。所以夏言，不要再做夺冠的美梦了，到这场比赛结束之前，你的嫌疑都洗不清。按照你们的说法，夏言现在是现场最有实力的选手，他是黑是白得不到证据，这个冠军的位置就一直。哎，不行，如果没有冠军，那这场比赛还有什么意义啊？我提议重新比。没错，重新比。夏言，你不是想证明自己，那就比乐器。只要你能证明你会乐器，就能洗脱你身上的嫌疑。当然，吉他不算了。黑幕，黑幕，这是赤裸裸的黑幕。哎哎哎，大头，这里的每一项决定都有大赛的规则可查。如果夏言不敢，可以放弃比赛时。乐器，比就比，比什么乐器？怎么比？跟谁比？夏言。来者不拒。夏言，你别冲动，他们都是在劲上的。那个拳龙可是国际一级的演奏师啊。王天后，你这是在公然包庇吗？夏言已经接受了挑战，要么应战，要么投降。没错，绝对没有第三种可能。夏言，你如果想放弃比赛，自己拉人面子不好意思说，你可以悄悄告诉我，我可以帮你。好呀。我好你个夏言，你这个骂我，就你这种低品德的人，我绝对不会允许你站在冠军的位置上。我骂你什么了？你倒是说出来。
让大家听听我是不是曾冒烟。你，我夏言，你也太狂了，比摇滚比高音你也许更上瘾，但是比乐器我会让你输得像狗一样从这儿爬出去。把我的萨克斯拿过来。是萨克斯，这是最拿手的乐器，据说全是靠着萨克斯在国际音乐节上拿了十几项大奖啊。我知道我知道，全神的萨克斯曲那可是像天籁之音，在世界乐坛没有人能在乐器上压过全神的。夏言，你能隐瞒唱功隐藏好多，但练习乐器你隐藏不了，真不知道你哪来的底气。我的底气是老祖宗给，老祖宗留下的乐器才是最强的。你应该问问你的养狗爹有什么底气敢挑战我大夏。我要演奏的这首萨克斯曲叫 Epic Sax Guy。听到了吗，夏言，全神这才叫做实至名归，他就是史诗级的萨克斯手。史诗？真是唱。抛开人品只看水平，他这首萨克斯曲可谓是一曲封神。夏言，你抛上硬钉子。全龙的傲气一自负，看来也是有实力支撑的。夏言，知道我为什么离开你，这就是全神的实力。黑子，你改了名字之后越来越不行，你也别唱歌了，滚回樱花国拍片去。怎么样，各位评委，我这首萨克斯前曲能当上冠军吧？冠军必须是冠军，凭这首神曲冲击冠军，那简直绰绰有余啊。你们还没听过我的曲子，凭什么认定他冲击冠军就绰绰有余啊？夏言，你别再装了，乐器可不是唱歌，讲究的是指法气流还有对音符的敏感度，这种纯演奏的表演方式你来得了？泱泱大夏千年，只要想做就没有我大夏人做不成的事。哎呀，你来，我倒要看看你用什么能赢得了我这萨克斯神曲。星月的确不错，可几百年的机械音和大夏几千年历史的洪铃声比还差得远。夏言，你是说你要演奏咱们大夏民族的乐器吗？没错，我要演奏的乐器就是竹笛，不过这次我要用大赛的乐器，免得有人说作弊。大夏的乐器就是垃圾，垃圾中的垃圾。夏言，我支持你，是该给世界乐坛上展示一下我们大夏民族乐器的魅力了。哎呦，民乐有什么好听的，几根烂木头吹来吹去就那么几个音儿，一点新意都没有。哎呀，说的没错，那做工那么粗俗简陋的笛子还想和精致的铜色丝的萨克斯比，那一个低俗的吊针，那一个高雅到极致，它有可比性吗？有可比性吗？高雅低俗，那你说说什么是高雅什么是低俗？听你吹着破笛子它就是低俗，那听吹萨克斯它就是高雅。你是不是还想说被舔棒子就是高雅，真实大夏就是低俗？你眼中的低俗给了你做人的尊严，你视为了高雅却让你处处跪舔。老祖宗的眼光你可以不学，但你不能不信，大夏乐器在世界乐器之林，只有不想赢绝对不会输，笑看沧海不惧挑战。我参赛的这首曲子就叫沧海一声笑。沧海一声笑，好霸气的名字，笑看沧海不惧挑战，这就是大夏的风格。
大夏人的骨气。你居然会乐器，夏言，你身上到底还有多少东西我不知道。西吧，他怎么还会乐器的啊？你不是说从来没见过他玩乐器吗？不能怪我，是夏言，这三年藏得太深了。我好像在他的笛声中看到了江湖儿女侠骨柔情，这曲子简直神了。哦，真好听！我才知道原来笛子可以传出这么悠扬的声音，是你太牛了！连曲调里都有大夏必胜的决心，胖子，你们还拿什么赢？我这首曲子足够送这些棒回老家了。我预言沧海一声秀一定会走出国门，走向世界。你夏言今天比赛的歌曲里就是我们大夏内娱崛起的开始。哎，王天后，这话说早了吧。啊，这谁是冠军这还不一定啊。没错，一首笛子曲而已，也就你一个人觉得好罢了。我和高松还是觉得全龙的好，这一轮我们觉得全龙赢。按照比赛规则，两位评委支持全龙，就算你要求继续比赛，他们也不会改变主意。夏言，你输定了。好，现在胜负已分，夏言虽然实力不俗，但跟全龙比啊，那还是稍逊一筹。所以我站在公平公正的角度上来说，我选全龙胜出。我支持全龙，全龙胜出。最终啊，这个冠军还是我们棒子博的。这不公平，不公平。就算不论前几轮的成绩，这一轮也应该是夏言胜出。我抗议，我要求组委会出面重新评判成绩。王天后，我知道你偏袒他夏言，可是结果是我们大家都已经认定了，他谁出面都改变不了。这评委怎么这样啊？我觉得夏言的歌和乐器比全龙的好多了。高松，我看你是高高在上的日子过久了，怕是已经忘了观众才是歌坛的衣食父母，没有观众就没有歌坛，谁是冠军你们两个说了不算，要听听衣食父母的心声。没错，你们觉得好不是好，观众觉得好那才是好，他们认为谁是冠军谁就是冠军。夏言的歌就是比棒子的强，我支持夏言当选冠军。夏言冠军，夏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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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听到了吧，这就是观众的心声。闭嘴，都听我闭嘴。冠军是谁当然得听我们评委的，听你们观众的，那要我们评委干什么啊？庄家那就是一群容易被人左右情绪的小丑。你们懂音乐吗？懂艺术吗？你们只会支持能够煽动你们情绪的人。黑泽，你能有今天的吃穿用度全是观众给的，他们不是小丑，没良心的你才是。你一个背叛祖先的戏子居然敢骂我们是垃圾，亏你亏你、啊、你们这帮垃圾观众居然敢动我，你们这帮垃圾观众居然敢动我！我垃圾，你们才是垃圾！你们这群道德败坏的人！垃圾，垃圾，垃圾，垃圾！是吧？你们这群大夏观众根本就是没有素质吧？
没错，你们这帮低俗的垃圾观众根本就不配听我们欧巴唱歌，你们根本就不配进入比赛的现场。没错，就是因为有你们这一群没有素质的垃圾观众，才拉低了大夏歌坛在国际歌坛的地位。垃圾垃圾都是垃圾。没素质拉低大夏歌坛的不是观众，而是你们。我刚才已经给组委会打过电话了，他们已经查清楚了，是你们收了全龙的黑钱，不惜一切代价帮着豹子取胜，拉垮我们大夏歌团。黑钱，原来不只有觊觎我们大夏内娱的外敌，还有你们这些吃里扒外的卖国贼，你们简直就是我大夏的垃圾蛀虫，我要在整个娱乐圈揭发你们，追杀你们。观众，各位亲爱的观众，你们冷静一下，冷静一下，冷静听我说。听你说什么？黑幕吗？这场比赛从头到尾就是一场黑幕。我提议停赛。黑幕停赛。黑幕停赛。黑幕停赛。停赛。就这么滚吧，滚出我们大夏内娱的国界，别捣混乱了。骂得好，我们大夏歌坛已经被豹子打压了十年了，今天终于可以扬眉吐气一把了。我原本以为大夏歌坛后继无人，可今天在你身上，我看到了歌坛崛起的希望了。林老，您过分了，我就是看不惯豹子在我大夏歌坛横行霸道，吃点力吧。可惜啊，我老了，否则我一定和你一起扛起歌坛这杆大旗。林老，其实大夏歌坛这杆大旗一直都是靠你这代人扛起来的，没有你们，大夏歌坛早就垮了。扛旗扛了一辈子，扛不动了，好在后继有人，这杆大旗以后就交给你们年轻人了。林老，您放心，大夏歌坛的大旗倒不了。要重振大夏歌坛，光是打败这几个棒子是远远不够的，你要以巨星的身份走向世界，把大夏歌坛的名片撒向世界，加入我们娱乐公司。你放心，我会把你包装成国际巨星的。国际巨星？汪天浩，你的好意我心领了，但我真的没这么大的野心。你必须要有这么大的野心，我们大夏歌坛已经落寞了十年了，国际歌坛已经没有我们的一席之地了。是啊，我们这代人在国际上大厦的名声现在也快消磨殆尽了。要重振大厦歌坛，走向世界是必经之路，而你夏言就是我们大厦歌坛最好的名片。夏言，请你相信我，我一定会把你包装成国际巨星，你的歌曲也一定会成为国际金曲的。王天浩，我不是不相信你，只是这种每天都要上通告，随时随地都要提防狗仔偷拍，每分每秒都要端庄，不能半点随性，没有自由的日子，我够了。什么？你过够了？哦，不是，我的意思是，我自由惯了，像这种每天被条条框框约束的日子，我受不了。哈哈，我当多大的事儿呢？小伙子，你记住，束缚永远都不是别人给的，而是自己给的。自己给的？你成了大明星，就一定要西装革履，穿得很正式，去高档餐厅吗？你看见的那些明星，他们都是在打造自己虚伪的人设。明星也是人呐，真实最重要。真实。你看林老名气够大吧？可是他每天早上穿着睡衣，穿着拖鞋去早市，吃油条，喝豆浆。如果他们想拍，就让他们拍，从来不遮遮掩掩。这个就是打消别人对你好奇最好的方法。是啊，最好的人设就是过自己喜欢的生活。明星也一样，做真实的自己和你有多大成就不矛盾的。林老，我明白了，原来上一世活得那么累，都是因为虚荣心给自己套上了一层无形的枷锁。王天浩，我想通了，我跟你签约，大夏歌坛必须走向世界。真是啊，上一世阿谀天王的身份总是羡慕
却不敢来体验市井的烟火气。现在放下虚伪的身份覆盖，终于可以做回真实的自己。老板，来吃烤肉。好嘞，您先坐。不再孤单，与我作伴。摇晃摇晃再摇晃，我赢了现在尾巴。一样一样都一样，所有分生甜蜜话。不要再唱了，严姐，回不回场子啊？这位老板，这首歌不是你点的吗？我已经按照你的要求唱了，你还想怎么样？我要的是骚，你姐唱的太正了，穿的太多了，要脱掉，你姐懂吗？你当这是你的樱花国呀？我是卖唱，不是卖身。你要想听你唱累吗？回你的樱花国去。我付了钱，杨乐哥，你姐必须唱完才能走。谁让你的脏钱？你放开我，不然我报警了。樱花老也敢在我大夏的地盘上欺负人，审不了。小姑娘，你就唱吧。他是这个地方大老板请的客人，找谁都没用。听到了，没有用的。给我重新唱，唱你们那首让曲，叫什么？十八摸。十八摸？他不会。我来。八个，我是你们大夏的客人，你敢？我大夏当值待客人，以上宾之礼，可以算客人。豺狼虎豹，当以棍棒驱之。老板，老板，有个大夜的客人，帮警把他们统统的给我抓起来！来了，我看看谁。是那个，你别冲动，不关这位先生的事，是这个樱花老，他先调戏我的。叶子，你说什么呢？你哥我不是混蛋，我要教训的就是这个樱花老。你说什么？李胜利，我是你们老板请来的客人，要投资你们这条夜市街，打造成豪华的商业街。你得罪了我，休想在这里挣到一分钱。在别的地方你怎么管都可以，在我的地盘动我朋友，我就干你。啊！你们等着，你老板马上就会过来，一会儿你就会知道得罪我的下场。胜利哥，要不还是算了，我也没什么事儿，你还有一家老小，不能得罪你们。不能算，他面试的不只是你，还有大夏的威严啊，必须道歉。你算夏言。夏言，这可是我跟你嫂子准备换铺面的钱，你应了急可早点还我。胜利啊，咱俩可是一起穿开裆裤长大的，还信不过我？等我啊，把我家林林捧出名，我十倍还你。胜利啊，你还在这儿？好久不见。如果不是你欠我钱，我宁愿这一辈子都不欠。当初我为了捧红林林，借遍了朋友的钱，却因为还不上，选择躲债，拉黑了所有人的电话。夏言，你可真是混蛋。胜利，我这次来就是要跟你道歉的。你少拿屁话糊弄我，我先跟这个樱花老算完账再跟你算。李胜利，要教训谁呀？老板，你找来了这个樱花老，在咱的地盘欺负小姑娘，这种人欠教育。还知道宝森先生是我请来的客人呢，快给他道歉。胜利哥哥没错，是你敢给胜利道歉。哪儿冒出来的呀？怎么瞧着你有点眼熟呢？好像在电视里见过。我想起来了，天王巨星歌王赛，你参加歌王赛的那个夏言。哟，大明星呀、啊！这是仗着自己有点知名度，想替别人出头啊？我用不着谁替我出头，尤其是大明星的亲，我受不起。兄弟，
我知道是我对不起你，你恨我应该的。可是咱们兄弟俩的事儿可以坐下来慢慢谈，现在是他们在欺负你，在欺负我们大夏人。我希望你能帮我把大夏人这口气给争回来。什么这口气？他们打了我，我让你身背还回来，否则我不会投资这个破地方。夏言，听到了吧？在我的地盘上就得按我的规矩办事，我要你向客人道歉。还有你，给宝森先生跪下。明明是这个樱花老太监欺负人，你怎么能帮着外人说话呀？我也想帮你们说话，可你们能给我投资吗？能让我住大别墅吗？能让我开上大牛吗？想赚钱没错，可你能不能赚点有骨气的钱？拿樱花老的钱跪舔他的鞋底，你就不觉得羞耻骨气是吧？你问问他是选择赚钱还是选择骨气。圣烈的为人知道宁折不屈，圣烈你选什么告诉他。我带他唱歌很长时间，胜利哥的为人我很清楚，他不会选择钱的。教父，我的耐心是有限的，如果他们得不到教训，会给公司打电话立即撤销投资。李胜利，想想你病床上的老娘、失业的老婆，还有上学的儿子，再不道歉摊子撤销。对不起，陈福建，跪下，大声点。柔了吗你，跪下。兄弟，你不用跪，他们威胁不了你，他们不就是要钱吗？这条街我买了。你买了？你知道这条街要多少钱吗？夏言，我知道你在歌王大赛上有点名气，可你靠你那点名气赚的费用恐怕还买不下我这条街。是吗？这个够高。你这是100万。夏言，你哪来这么多钱？刘啊，你在和我开玩笑吗？我这条街光地皮就得300万。100万。100万在我们樱花人眼里那都不叫钱。你们大夏人也就这点出息。你吃隔夜食啊，嘴巴这么臭。听好了，我说的是1000万。1000万。1000万。1000万连我都拿不出来。难道你的钱是大风刮来的吗？没错，就是大风刮来的。王天后，我想现在就签约，但我需要1000万的签约费。原来你现在也没有钱呀？谁会傻到会给你1000万？下班你在这儿给我瞎掰扯啥呢？夏言呀，夏言，我以为你是真的给了，原来你还是改不了那坑蒙拐骗的德行。一句话就能打？怎么可能啊？1000万，我就是卖上10倍的，我还挣不到这么多钱呀、啊！我知道你们不信，可给我刮来钱的风来了。汪天后，是歌坛的顶梁柱汪天后。就汪天后，该不会真的给这小子来送钱的吧？夏言，我一直在等你的电话。你终于想明白了，欢迎你加入飞儿娱乐。王天后，我已经签约你的团队了，这签约金我可不可以自由支配啊？当然可以了，以你的身价，这1000万只是签约费的1/10。我现在能不能买下你这条街？等，别说买下这条街，就是把我的命买下来也够了。樱花老，你倒是傲气啊，你刚才的气势去哪儿了？干，你们有钱，你们人多，你们牛逼，我惹不起，我走。我走。站，今天你不道歉你走不出这条街。说什么？我堂堂的一个樱花人给一个下贱的卖唱的道歉？我梦樱花国怎么了？四岛樱花弹丸之地，
浓颜卑视的东西，还想在我大夏高人一等吗？王殿后，我慎的要是等着他，菲儿娱乐不会有什么麻烦吧？菲儿娱乐最不怕的就是樱花楼，最怕麻烦的是不能为大夏人撑腰。打他，需要我帮忙吗？哼，夏言，打架这事儿你不内行，我来。我是一直拿叶子当妹妹，欺负叶子就是欺负我妹妹。这个王八蛋，现在我就劈了他！不要冲动，我道歉，我为我的不礼貌向这位女士诚挚的道歉，对不起。樱花楼啊，果然就是欺软怕硬，记住，以后在大夏的土地上低头做人。我滚！爷们就是当着人多，把一个下贱的女人根本不配我樱花人的道歉。樱花老真是变脸比狗还快。打他！打他！几位老板，这没什么事儿，我也走了，这地方归你们了，明天就办转让手续。乔老板，你是不是忘记什么事儿了？这地方已经是你们的了，哎，我什么事儿？他是我朋友，是我兄弟，你打了他，这事儿不能就这么了了。三爷兄弟，你先把刀放下，需要我怎么赔偿你？都说，看你穿的人模狗样，你这人皮都是从我们身上刮来的血汗钱。脱了。哎呀，原来是这样！胜利兄弟喜欢这衣服。这下我可以走了吧？滚！胜利，以前是我混蛋骗了你，现在我回来就是想弥补以前欠下的糊涂账。我拿了你三万，现在这条街都是你的了。我只要我的钱，这条街不是我的，我不要。胜利，这条街不是我要给你，是我欠你的。夏言，你扪心自问，你欠我的是钱吗？我跟你做了20多年的兄弟，我在乎的是钱。这位兄弟，夏言或许有他做的不对的地方，可能他有苦衷，你是不是误会？误会？怎么叫误会？他为了一个女人骗我、算计我，这叫误会吗？胜利哥，你冷静点。我觉得夏言哥他不是这种人。他说的没错，从前的夏言就是这样的人，一个被虚伪爱情冲昏头脑的混蛋。欠我的钱留下，去找你的混蛋爱情。这条件是你的，我走。那个夏言已经死了。夏言死了，那谁在跟我说话？站在你身后跟你说话的是想替他赎罪，替他弥补过错的夏言。我相信我的眼睛，夏言绝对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或许以前的夏言是个混蛋，但现在的夏言是个好人。你不能用原来的眼光来看现在的夏言。对啊，胜利哥，你想想你们从小一起长大的日子，这20多年的友谊不该被一件事冲垮。叶子，唱首我写的歌吧，叫朋友，他会懂的。这些年一个人，风也过雨也走，有过泪有过错，还记得坚持什么，真爱过才会懂，会寂寞会回首，终有梦终有你在心中。时间可以啊，时间中免费不会少少的，时间可以啊，再回来到你中免费喝，你中免费喝吗？朋友一生一起走，那些日子不再有，一句话一辈子
一生情，一杯酒。谁在拍呀？啤酒免费，啤酒免费，啤酒免费送吧。朋友不曾孤单过，一生朋友你会懂，还有伤还有痛还要走还有我。今晚我请客，跟我兄弟接风，不喝醉谁都不许走，不醉不归，不醉不归，不醉不归。朋友不曾孤单过，一生朋友你会懂，还有伤还有痛还要走还有我。这一句话永不凋零的友谊，来干杯。一生情一杯酒。谁呀在这儿？夏言，你这说的是什么话？我不在这儿能在哪？这是咱们家呀。别，话还是说清楚点好。这是我家，不是我们家。请你出去。夏言，以前的你不是这样的。以前的夏言已经死了，而且绝情的不是我，是你才对吧？我不就是犯了一个每个女人都会犯的错吗？你就不能大度一点，原谅我这一次。未经过我的苦，却劝我善良。李玲，你死不死啊？你当初追了我那么久，你真的要放弃吗？失去我，我就再也找不到像我这么优秀的朋友了。什么？优秀？你是在逗我开心吧？谁家优秀的女朋友三年自私到连个手指头都不要男朋友碰？我那是自私吗？我是在激励你不要沉迷于我的美色，我希望你能干出一番大事业。这么说的话，你当初跟全龙黑秀的时候是不是在想让他沉沦美色，事业一落千丈，成为我的垫脚石？没想到你人还怪好的嘞。那件事情我知道错了，你可以嘲笑我，也可以骂我，可是我真的改了。你不是抱怨我从来都没给过你吗？那我今天就给你。穿上。那我今天就给你。穿上，别让你那污秽的身子再玷污了我的双眼。夏言，我已经放低自己对你卑躬屈膝了，你还想要我怎么样吗？脱个衣服就放低自己了，对自己要求还挺高嘛。那你说我要怎么做你才能原谅我？难道就像当初你犯错一样非要跪下求原谅吗？没错，如果你肯跪的话，但是不能以你黎明的身份，要用你的新身份。新身份？什么新身份啊？你不是已经改名叫黑泽黎明了吗？那就用你黑泽的身份跪下，向生你养你的大夏谢罪。夏言，你这是变着法的羞辱我。我可没有羞辱你，是你自己不要脸，放着好好的大夏人名字不用，非要弄一个樱花国的。对了，我还没问你呢，你改了名字忘上棒子，为什么还要回来找我呀？你问这么多干嘛？我回来找你难道不是对你最大的恩赐吗？你不应该感恩戴德吗？那我还真要谢谢你了，看你被人白嫖一场落得一无所有，真是承包了我一年的笑点。我现在就是开心极了。夏言，你太过分了。你好意思跟我谈过分吗？这三年我拼了命的赚钱养你，而你呢却正眼都不肯瞧我一眼，谁更过分啊？你是男人赚钱给女人花，这不是天经地义吗？况且我又不是没有给你花过钱。你给我买过什么东西啊？我这穿了三年的衣服都是买的二手的，你在我身上花过什么钱啊？你的鞋你的袜子是不是我给你买的？好，你要是这么论的话，咱们就把这几年的糊涂账都算清楚了，我买的你还给我，你买的我还给你。好好好，算账是吗？那我今天就跟你算清楚，我就看看你这个小气的男人到底给我买过什么东西。好，这鞋不好，还有这袜子，
不是你给我买的，穿一天就一股味儿。说吧，哪买的？多少钱？都是你给我买的，穿一天就一股味儿。说吧，哪买的？多少钱？新儿地摊，二手鞋，50块。二手？你就不把我当小妾吗？你？你行，你可真行。这包我买的，3万块，门店正品，还给我。还给你就还给你，不就是一个破包吗？我才不稀罕呢！我告诉你，想给老娘买包的人多了去了。好，来，再说说，除了这破鞋和破袜，你还给我买过什么？都给你。我还给你，还给你，还有。还有个屁！你除了送了我一双破鞋，你还给我买过什么？说不出来什么。我来说，去年你隆胸花的是我的钱，把你多出来的部分拿。夏言，你无耻！对付你这样无耻的女人，只能用更无耻的办法。好，看着这衣服，我买的，脱。钱钱钱！你现在眼里只有钱，你这个肉松的男人！看来我跟你分手是我这辈子做的最正确的决定了。和你这种眼里就有利益的女人，不谈钱，谈什么？谈感情吗？好，非常好，非常好，我算是看清你了。你不是要衣服吗？还给你，还给你。抱歉，有打扰到你们吗？我是来找夏言的，我看门没关，我就进来了。如果今天不方便，我就改天再来。哦，不不，飞雪，你来我家随时欢迎。真正觉得不方便的应该是某些人。夏言，你真的要对我这么绝情吗？再怎么说我曾经也是这座房子的女主人呀。你急什么呀？我只想劝某些人要点脸，有点自知之明，不该来的地方别来，该走的时候赶紧走，别像狗皮膏药似的黏住。夏言，你有话好好说嘛。他能来找你，说不定在外面的日子不好过，挺可怜的。你说什么？你说我可怜？菲姐说的没错啊，你的样子就是很可怜。不不不，夏言，我不是这个意思，我的意思是……菲姐，不用解释，跟这种人有什么好解释？苦苦自食，这一切都是他自找的。夏言，你有什么资格说我可怜？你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高高在上？你还真以为我这次是来找你复合的吗？又是献殷勤，又是脱衣服的。难道不是吗？我呸！不过是想给你一个重新追求我的机会，给你一个台阶下。你还真以为老娘我没人追呀？好，那你试试啊！你去街上喊，说你叫黑泽凌凌，刚被棒子甩了，你看有没有人愿意当接盘侠呀？凌凌，你别怪夏言说话难听。从你改名字的那一刻起，大夏就没有人再能容忍你了。我最后是在教训我吗？我希望你在教训我之前先照照镜子看看你妹妹。我没有在教训你，我只是在跟你讲道理。讲道理？你讲道理的方式就是擅自闯入别人男朋友的家里吗？我再说一遍，我们已经一刀两断了，没有关系。我夏言不是你男朋友。我知道，难怪你要那么快跟我撇清关系。你们两个，你们两个，闭上你的臭嘴！你可以污蔑我，我不在乎，但是不能污蔑飞姐。是不是脏的人看什么都是肮脏的？是不是现在夏言身边站了任何一个女人，你都会觉得他们有问题？说快你们两个没有问题，他为什么会拒绝我？以前稍微主动一点，他都会对我感恩戴德的。我承认夏言确实很有魅力，如果我喜欢一个人，我会堂堂正正跟他在一起，而不像你说的那样见不得人。飞姐，你真觉得我有魅力吗？呸！丢人！你们俩不要脸！你的魅力像你的能力一样耀眼，我100%确定你一定能成为国际巨星。我喜欢一个有活力、有能力、未来大有可期的人，有什么丢人的？想不到前身所谓天王巨星的人格魅力在这里依然适用。男女之间只要是喜欢就没有清白可言。
夏言，还敢说你对我这么绝情，不是因为他吗？你想知道答案是吧？好，我给你。瑞姐，我想说，参加歌王赛第一天见到你的时候，我就已经开始喜欢你了。夏言，你真的喜欢我吗？我知道，我现在的身份还配不上你。你给我一年时间，我会让夏言的名字响彻整个世界，让世界歌坛都回响来自大夏的声音。在感情的世界里，哪有什么配不配的？只要我喜欢，你就配。我会让夏言的名字响彻世界，我会竭尽全力帮你的。这是当着我的面上演了一出表白的戏码吗？你们这是故意在扎我的心，戳我的痛点吗？是你要答案的，我给你了。至于什么扎心痛点，我没想过，是你自作多情而已。好，夏言，是你先绝情的，你把你的丑事告诉媒体，汪天后包养男人，这样的新闻一定很炸裂吧？你把你的丑事告诉媒体，汪天后包养男人，这样的新闻一定很炸裂吧？而夏言，你的星途将会一片暗淡，一片狼藉。玲玲，你知道为什么夏言不选择你吗？因为我不为他着想，而你只会千方百计地算计他。答案，想打就打，想说什么就说什么。你看看那些媒体，是会信坚守大夏国门的我们，还是信一个改名换姓的媚外女？喂，你要爆料！王天后王妃包养歌王赛新人夏言。喂，媒体，你要爆料！那红天后王妃包养歌王赛新人夏言。喂，哦，忘了告诉你，这电话卡也是我办的，我已经把它停了。因为你能把我逼上绝路吗？因为你这么做，我就能彻底妥协，向你低头吗？我日日天生高傲，就算错了也错的高傲。想让我低头，疯了！你低不低头，我没兴趣。我只是能看到你这么气急败坏的样子，还是高兴啊？夏言，你欺负我，王天后也欺负我。你们全都欺负我，玲玲，是你把这些爱你的人伤得体无完肤，难道你就一点不知道反省吗？我不需要反省，我生来就不是普通人，我注定高高在上，享受灯光，享受追捧，我没有错。哼，你没有，可是你要的荣光，大夏给不了你了。你不是改名叫黑泽了吗？你可以去。樱花去逛逛，去那些可以给你灯光、可以追捧你的地方去。夏言，你好绝情啊！本来这次我是想给你一个挽留我的机会，是你自己把握不住。总有一天，我会站在娱乐圈的最顶端，看着你后悔，看着你哭。听你这么说，我现在确实开始有些后悔了。真的吗，夏言？你改变主意了？以前确实是我对你不够好，瞒着你没给你写过歌。但是今天我想通了，我要为你量身定制，写几首专属于你的歌。这几首歌你去唱，一定会火遍大夏，哦不，会火遍世界的。夏言，你说你早点想通，早点给我写歌，不去。去做那些对不起你的事。夏言，怎么变得这么快呀、啊？难道你忘了他给你带来的伤害了吗？汪天后，请你不要挑拨离间。我们俩在一起三年，他在乎我，难道不应该吗？应该，太应该了。都是我不好，有错在先，才会让你后来昏了头，犯了错。夏言，我就知道，不管我怎么对你，这三年的感情。你还是离不开我的。你这么好的女人，我怎么能离得开你啊？
我现在就思如炬涌，这就一些歌。夏言，脑子抽筋了吧？王天凤就写几首歌嘛，你等我审完了，我再给你解释。夏言，你快写快写，过几天就是歌手选秀，我还有机会。快快好，我这就给你写了。唱了我给你写的歌，你一定会成为明日之星的。孟天后，夏言给我写歌，你笑什么？这歌词写的也太有意思了，我没控制得住自己。夏言，你给我写的什么歌？你让我看看。这几首歌是专门写给你本人，咱们看，你一定会喜欢。坏女人，这就不是在给我写歌，你这是在骂我。哎，你只看了一页，怎么能确定我是在骂你啊？你再往后翻翻。啊，妹，你好毒，小三，算你狠，无法原谅。还说你不是在骂我？我没说，我不是在骂你啊，我只是让你十分的确定一下，我就是在骂。这，这不是坏女人。我承认，我是出卖过感情，但你们俩在一起就不算背叛吗？你说我好毒，但你跟这个小三勾搭，这不是无法原谅吗？林林，你真是无可救药。我也不想再跟你讲什么大道理。没错，我是骂了你，可这几首歌也确实是真的歌。不信，我这就唱。夏言，你别唱，我不听，你不要唱，你不准唱。啊，就这首吧。你好毒！夏言，你不能这么对我，你不能在我的伤口撒盐呀！你不准唱。你好毒，你好毒，你好毒毒毒毒毒！你越说越离谱，我越听越糊涂。你好毒，你好毒，你好毒毒毒毒毒！每次都被欺负，相信我已经保护。我受不了，我受不了，受够了！夏言，你给我等着，总有一天我会站在娱乐圈的顶端，看着你过。啊！要是你能靠自己的能力站在娱乐圈的顶端，我倒是很乐意看到这样的结果。你不是要让你的名字响彻全世界吗？我会先你一步，改过你的所有光芒。行啊，如果我今天给你的刺激能让你靠自己的能力站起来，我也算是做了一件好事。你算是给我们这三年的感情啊做了一个结束。结束吗？没有结束，最多十年。我就会站在娱乐圈的顶端，让你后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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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十年的时间，说长也不长，说短也不短，你觉得他真的能成功吗？哼，他要是真有这个决心，也不至于落到今天这种地步。哦，对了，菲姐，你今天找我来有什么事吗？哦，对了，公司报名了国外歌手大赛，我向董事会推荐了你。但是。但是什么？是担心我创作能力不足吗？不是。只剩一个名额了，董事会推荐了一个规格练习生，他的呼声很高，觉得他有实力能夺冠。但是我也为你争取到了机会，我决定私下带你跟这个练习生见一面。见面？没错，见面的时候你们可以进行创作上的切磋。我相信你的创作能力，如果能在切磋中碾压他，让他知难而退，那最后这个名额就是你的了。归国练习生就是棒流，棒流可没有资格代表我们大夏征战世界。好，我去。菲姐，你说的那个练习生怎么还没来？这都已经超时了。这些外面回来的人觉得自己小有名气，都喜欢耍大牌，这个你是知道的。这个圈子啊，就是太宠着他们，早就该有人跳出来给他们一点毒打。那边，国内娱乐圈的钱不是挺好捞的吗？怎么找这么个地方？
没有音乐，没有摇滚，也没有舞池，还有这灯光。哎呦，别的地方太吵了，不适合谈正事。找我什么事儿？赶紧说吧，我档期很满了，下午还要给大碗宽面录歌呢。那我就直说了，我觉得你不太适合这次的国外歌手比赛，希望你能主动退出。说什么？我不适合？哼，你在开玩笑吗？放眼整个大夏乐坛，有谁能比我更适合吗？有啊，比你更合适的就在。瞧瞧，瞧瞧这一身打扮，土死了。国外舞台啊，需要的是很潮很潮的音乐，它不是那种土嗨土嗨的。你能理解我的意思？土鳖。舞台，注意你说话的态度，请你尊重别人。哼，我说话呀，一直都是这样。如果你们觉得我有什么问题，那就是你们有问题。你说我土不懂潮流，那你有没有听过这话？土到极致就是说什么土到极致就是潮。大哥，你乡下来的吧？几点了？该回家喂猪了吧？夏言可是刚刚过去的歌王大赛的冠军。哦，冠军啊！哼，哦，想起来了，歌王大赛黑幕太多，不是被叫停了吗？哪来的冠军呀？如果没有黑幕，我就是当之无愧。哼，兔大哥，你搞笑了是吗？全龙是我们所有练习生都要膜拜的对象。是你们自己糊涂，非要汇报，和我爷们他有什么直接的关系？没错，歌王大赛是有黑幕，但是这些黑幕都是为了袒护全龙的。即使在这样的情况下，夏言也有压倒性的优势胜过全龙，他就是当之无愧的冠军。这家伙的戏啊，我早查过了。什么？你查过夏言以前的经历？嗯，全龙可是我的偶像，他是永远的神，他不可能被打败，不可能输。你能和全龙打得有来有回，那一定是有猫腻。所以呢，你调查的情啊，你一个底层的外卖员，吃了三年的剩菜剩饭，你现在跟我说你会现场冲啊？那场比赛，如果你没有作弊，我把这张桌子吃了。可以用我的名声担保，夏言在这次歌王大赛中没有任何作弊行为。王天后，你给他担保，你不觉得太假了吗？假？什么叫做假？夏言的前女友黑泽林玲已经爆料，你们俩私底下的关系不清不楚，歌王比赛上你对他的支持完全就是不公平不公正的，那完全是故意袒护。现在替他担保，谁信呀？一个连背叛祖宗的事都能做出来的人，他说的话你居然也信了？那正好证明我的偶像全龙他没有赢得比赛，那是存在黑幕。那正好证明我的偶像全龙他没有赢得比赛，那是存在黑幕。我明白了，你和黑泽一样，看似站得直，实际上无时无刻都在跪舔豹子的脚底。这叫崇拜，你懂什么土包子？你不知道啊，你就别乱说话，没人帮你打哑巴。崇拜？崇拜他们什么呀？是崇拜他们在鹰将的军事基地上建国，还是崇拜他们的偶像都是财阀培养出来的文物？哦，对了，你在棒国这几年有没有成为上层男？哎呀，你这是诽谤，你这是造谣，你毁我名声，我可以告你。你也知道诽谤造谣，刚刚你对我和王天虎说的话算不算是诽谤造谣名声？我要是去告你，以坦荡的星途带上污点，你觉得你还有希望？我不跟你说，这不是我今天来的目的。来，再说一遍，今天找我来干什么？好，那我就再说，代表大夏参加国外歌手大赛，你不行要退出吗？我不行？你说我不行？我不行？你行啊，你比我行吗？你没错，我敢说代表大夏参赛，没有人比我更合适。我再放了，我做了三年的练习生，我的导师朋友身边的同事那全都是大咖。他们是大咖跟你有什么关系吗？我好像不，我不是好像，我就是压根没听过你的名字。你没听说过我的名字，说明你不知道娱乐圈，你没听过潮流的音乐。潮流？棒子的文化也敢叫潮流？不过是一时新鲜的，久经不衰的才是潮流。现在
让你不加思考，立刻说出一首棒子久经不衰的歌曲，你想得起来吗？我，哼，想不起来就对了。一个没有文化底蕴、没有民族自信的地方，能有什么潮流？记住，大夏流才是最潮的。我不跟你说那么多，这不是今天的重点。今天的重点是，你凭什么让我主动退出比赛？你凭什么觉得比我强？你凭什么觉得你就能替我有资格参加大赛的比赛？谁做得好，谁做得差，不是嘴上说说就行。我既然能把夏言请过来，就证明他的本事在你之上。如果不服气，那就比一比。比就比。你知道作为练习生最过硬的本领是什么吗？嗯，够娘，够阴柔。你说我娘，我阴柔吗？是创作，创作是原创的本领。气死我了。你要比创作好啊，公司这次选拔歌手出的题目就是活着，你们用这个主题进行创作吧。写就写，我就不信呀他能比我写得好。写好了，练习生写几个词儿。创作，创作比的是质量，不是速度。好，那我就多写几首。等等，我写一首都要费心耗力，你还多写几首？你写，我看你能写什么。吴太，这就是我跟你说的夏言的实力，你可以不相信，但是他一定能做得到。你在棒国这几年，他们教你的只是如何讨好有钱人，没有教你如何成为一名真正的强者。学着点，走大夏的歌坛路，学习大夏的艺术底蕴才是最强的。你强是吧？我看你是嘴上逞强，你能写什么？来，你写，你写十首，你写二十首。好，我这就让你看看什么叫大夏流，强的可怕。活着，用力活着。碎银几两，故乡不过人间啊！消愁是假的，假的，这些都不是歌。你说这些都不是歌，那我就唱出来，你听听到底是不是歌。你唱，你唱，就算办我的词曲大神也做不到这样的速度。吴太，你还是多看看历史吧，几百年几千年，你们棒国有哪一点能跟我们大夏媲美的？你写不出来，棒国的词曲大神也写不出来，只能证明棒子的水平太拉垮了。棒流是世界歌坛上一股清流，没有你们说的那么不堪。夏言，你不是说你很强吗？你唱，你唱，我看你这么短的时间你能创作出什么垃圾玩意儿。夏言，你唱，让这种目光短浅的棒流崇拜者看看棒流和大夏流的天差地别。好，那我就送给你一首活着，希望你能好好想想到底要怎么样来活，是做一个顶天立地的大夏人，还是继续做跪舔放肆的女子。慌慌张张，匆匆忙忙，为何生活总是这样，难逃说我的理想就是这样度过一生的时光。什么？他真的唱出来了？这词这曲，也许这简直是世界大概之流的水准。难道说六十岁后再去寻找我想要的自由？别唱了，你已经到了我只能仰望而又达不到的高度了。我这就去和公司董事会说明，我呀还得练这次的参赛资格，我放弃了。这次比赛我不仅要坚守住大夏的国门，我还要全世界都回响来自大夏的声音。那就祝你旗开得胜吧。干杯。